把爱和欲望用左手轻轻推开，那些诱惑迷茫心中的挣扎悲伤，是否从此不再欣赏，如果怕无聊看夕阳，右手全部挥开，一脸忧郁惆怅，能不能不再压抑，从此自由呼吸，有个人曾经对我说过，即使你无法在乎什么，你有些要求，有些承诺，却发现别人不能接受，自己不再负担任何多余的梦想还有借口，人生只要向前看，不要回头，如果把满眼失望从脑海全部抛开，对自己生活用